来，新攻略资格赛第三位应该就是最后一位。一直看到黄建伟站起来的时候，最后是你们全部人被我打到爆的时候，所以所有没有来过的全部上台，你们笑死人了。我跟你讲，让他们体验一下紧张感嘛。请看第一话，好啊，有又来了，这又直勾了是吧？第二话，一样提手旁，你疯了！我跟你说，第三话一定是提手旁嘛，所以今天的猜字六话的都是。第一个提手手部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既然如此，我就先猜了哪一个，免得真的让黄建伟上去了。所以那个字叫什么？扣，扣篮的扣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在出题前我已经想好我要讲顺字了，所以我不管了。扣，答对没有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我今天答定就是我硬要上台，没有上台没关系，我第二话我就猜。高山峰，九位。高山峰，意想不到的挑战者。自己先下那个 slogan。明传大学神经系毕业，观光系毕业。今天的题目是你的第五套题目。是，谢谢，请公布。来，高山峰今天的第五套题目，来，我们至少三题，我要选，好，先英文水果说好了，请助理。英文俚语常使用水果来形容，表示人生非常的美好。那么可以说，人生是一碗什么 ？A. 樱桃 ，B. 番茄 ，C. 草莓。巧玲，嗯。Life is a ball of tomato or 但我觉得是 A cherry。确定没？确定，确定。锁定。人生为什么是一碗樱桃？因为我觉得外国人其实蛮好笑。外国人有比你好笑？有点难，但是我觉得他们的思路其实还蛮简单的，就是什么东西甜，那个东西就是对他们来说是美好。那番茄肯定没有樱桃草莓甜嘛，那以樱桃跟草莓来说的话，他们又特别喜欢拿樱桃来比喻美好的事物，所以我觉得如果有这样子一个俚语的话 ，cherry， 接着，哎呦 ，yes， 这还不好猜吧？Life is just a bowl of cherries， 就代表的是人生很美好哦。但是其实呢，美国人有时候他们也会用其他的方式来反讽这件事情。就像有时候会说，我今天真的是哦，早上啊，先是东西打翻啦，又没有赶上公车啊，我的租金又没有交啊，哇 ，Life is just a bowl like a cherries 哦，就是也会故意这样，就是反讽自己说，哇，我遇到这么多糟糕的事情，人生还真是美好哦，这种感觉。很好，运气不错。第二题。山药禁忌食，这是你做给孩子吃的。对，我不晓得为什么，我还蛮喜欢吃大家不太敢吃的，比如说纳豆、山药这些东西。哎呦，纳豆、山药干嘛难不敢吃？山药很像我两个小孩就不太敢吃山药。你把它跟海，它是不是海胆？我们家因为经济的情况，所以海胆也比较少吃，比较少接触了。好。没有关系啊。最豪华的方式就是山药泥加酱油加芥末酱这样子，这已经很豪华，顶多再加一点猪油。山药禁忌食，这么好吃的东西还有什么禁忌呢？请助理。请问哪一种食物不建议搭配山药一起食用，否则可能会引起消化不良 ？A. 荞麦 ，B. 玉米 ，C. 花生。荞麦，荞麦，荞麦，荞麦吗？荞麦，锁定。为什么？因为荞麦、玉米、花生这三个选项最难消化的其实是荞麦。那你想想看，荞麦再跟山药两奏会，它就变成更难消化的食物。被你讲的食物有点道理。你没有 idea 对不对？因为我总觉得荞麦跟山药不知道哪儿看过。面上，然后有那个山药的淋在那荞麦面，然后山药的滑的口感。那个不是山药泥啦，那个是白萝卜泥啦，是吗？希望你是对的。来，请揭晓。
漂亮。因为荞麦本来就比较不好消化的，是哦，你是这样想的，合理啊。好，要告诉大家，其实呢，山药它并不是这么的百搭，像是我们很常吃到山药荞麦面，但事实上呢，荞麦它的性凉跟山药也是，所以呢，这两个混在一起吃，对于我们的肠胃来讲负担很大的。还有另外啊，山药它不能跟胡萝卜、南瓜这些东西混在一起吃哦，因为它里头呢，像是胡萝卜跟南瓜里头呢都有维生素分解酶，所以呢会破坏掉山药里头的维生素。还有像是猪肝啊，里头也有铁质，它其实也是会造成这个山药本身里头的营养被破坏掉的。一万在巷子口了，高山峰，我觉得夫妻去研究好了，就是大家已婚嘛，建伟也已婚呐、我们可以有一个共同的话题，找一题大家一起来开智慧，分享交流，就算错了，最起码开智慧，是对不对？对，但空手回家就是了。没有，还是希望可以答对。对，夫妻去研究，请出题。根据日本研究指出，老婆深爱的另外一半的比例会在小孩什么阶段时降到最低 ？A. 刚出生时 ，B. 一岁时 ，C. 两岁时。哇塞，这个太有意思了啦！日本的研究哦，老婆深爱的另外一半的比例降到最低是在什么时候？1分55秒。什么时候降到最低？你刚出生吗？我本来以为有选项是出社会以后就可以来个老年离婚那样子的状况，可是他的选项是这三个好接近的，都是新生儿时期耶。刚出生 ，newborn。各位好了，各位爸爸们，我选 C 哦，各位爸爸们，我要选 C 咯，确定没有？我选 C， 锁定。这关系到10000元智慧新币，你后来选的越来越草率。我没有选择草率，我就是想你为什么取，为什么把刚出生的时候弄掉？他最脆弱的时候，也他最走中的时候，他最怀疑人生的时候，他怎么会喜欢你？啊，你说他刚生完小孩，不管是婴儿对大人的需求，产后忧郁怎么来？或者是妈妈？你有听过两岁忧郁吗？只有产后忧郁。那所以最合逻辑的是 A， 对不对？最合逻辑的，我是 A B 在选，因为我第一个杠掉就是两岁。两岁妈妈可漂亮，两岁妈妈，那个时候再来修复彼此的关系，这样，而且状态搞不好在准备要还想生第二胎，你看他们就都是在生孩子要两岁的时候开始准备第二胎嘛，对不对？很合理嘛，因为兴趣又重新被点燃了，这个意思。我刚刚想到的部分是，他两岁的时候呢，可能前面都还没有办法去跟人家沟通互动，那两岁的时候呢，这个孩子变得比较成熟了。妈妈跟他之间虽然说哦不再需要帮他把屎把尿，可能也度过了那个产后忧郁期，但是因为跟孩子之间的这个交流更深了，所以那一个时候才跟另外一半就是爱的比例下降。那个时候我会选两岁，是这个。哦，你认为他两岁的时候他跟孩子交流多了是吧？对，譬如说开始学讲，更能沟通了，会叫妈妈了，然后开始在学习探索了。那个时候，妈妈如果是陪着这个小孩，我懂你意思。她对老公的这个需要程度可能因此降低，这也是一个说法。认为是刚出生的时候，请举手。3个，认为是一岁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举？我觉得是 C 啊。哎，你选 C 啊？哎呦，那我刚刚说的那个理由，这是我想的。我跟你想法是一样。认同他说的。所以，哎呦，哇塞！一岁的，只有你一个一岁，你说说看。一岁到两岁，比较大一点的时候，小孩比较烦，说难听点就是有一些比较烦的时候，他抱怨的对象，因为这个时候才有带的问题嘛，在刚出生大部分躺着，对，就是关着，对，那个时候的抱怨可能不是在另一，我现在讲就是另一半，就是妈妈都有不同的抱怨点，但是另一半这样子，合理，对，很合理。不是一岁跟两岁，不过一或二这个，因为两岁在大家以前就讲 terrible two 嘛，就是两岁狗都嫌嘛，就是所以那个时候小孩很难处理，但会不会因此而对爸爸也？所以我刚刚也是一岁两岁在想。哦，你是 B C 在选，对，我是 A B 在选。A 是我觉得最严重，可是比例不见得最高，就是说如果不爽会最不爽，但是比例没那么高，嘿，那个不爽的比例没那么高。来，请揭晓。
呢，他们特别调查了300对夫妻，结果发现呢，其实啊，当这个老公老婆呢发现怀孕的时候，正在浓情蜜意，觉得我们两个有爱的结晶了。但是呢，当小孩生出来的那一刹那，老婆对老公的爱意瞬间降到45%。那么之后呢，在小孩1岁的时候降到36%，紧接着在小孩2岁的时候降到只剩下34%。为什么会这样？除了呢是爱分给小孩之外，更重要的原因是照顾小孩是很累人的事情，但是太太通常都不满意，先生并没有做好准备，要做一个好爸爸。屁事理，我今天要撑到2个小时节目。白痴，你只剩1分06秒，剩一分零六秒，对哦，66秒，难怪你们设下这样子的时间，本来就是要这样。66秒，免得这个啊，以你的这种思考的速度，大概最多2题了。来，再那我们再可爱一点的啊，童言说童语，童言说童语，嗯，你现在也相处了，最少都相处6年了，6、7年了，对不对？孩子没有，我觉得我来，你现在很难忘的童言童语，告诉我，其实他们有做很多事情，让身为大人的我们觉得很意外。比如说我今天看到1年前动态回顾，嗯，然后我想说就是。我说我女儿很贴心，我的文字是这样写，但我不想要做什么，是因为1年前的事我忘了。结果我再把照片点开来一看，我发现我女儿帮柚子穿上衣服。柚子，她怕柚子啊，我们中秋节要吃柚子，那个柚子穿衣服，穿上衣服。然后我记得她那时候跟我说，她怕柚子着凉。我说柚子都要死了，你还怕她着凉？然后她就哭了。因为他是不准我们吃柚子，把柚子吃掉，柚子就会死掉。他哭了。对，童言说童语，请助理。美国声学学会研究了婴儿对声音的吸引力，请问父母模仿宝宝声音的时候，宝宝会有什么感受 ？A 觉得熟悉有安全感 ，B 觉得新奇感到兴奋 ，C 觉得刺耳不太喜欢。父母模仿宝宝声音的时候。在干嘛？你还好吧？没有，我在想啊，因为我们都会这样子跟小孩子玩啊。30秒，我觉得我要选 B， 对，指令。66秒，你现在玩到剩24秒，你玩啊！我一瞬间又忘记了这个时钟正在走。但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，因为我们都会学那个幼稚的声音嘛，跟小朋友玩啊，舒服。但是小朋友都会笑吧？但是小朋友都会笑吧？小朋友只是你在跟他互动，他本来就会笑，你随便逗他都会笑。那他那是开心的、啊，所以 C 我就把它去掉了。那 A 跟 B， 我觉得应该不是熟悉的安全感吧？我觉得他应该会觉得很有意思啊。为什么你也会用这种声音在跟我交流吧？所以我选 B。不好说，来，请揭晓。不好说。是觉得刺耳不太喜欢。好，这个其实呢是有根据专业的研究啊，结果发现呢，这些小宝宝啊，他们最喜欢的声音就是其他 baby 的声音，他们很喜欢这样的音频。但是呢，如果是妈妈刻意有用非常高的高音去模仿，就算频率是一样的，他们听了也是感受上是不同，他们就不喜欢大人故意装娃娃音跟他们讲话哦。送礼物给他，来。要送给高山峰的是 Thank You 亲子共读护眼台灯，内建环境光感应器，提供了智能调光、荧幕、书本双阅读模式，调节舒适光线，配合各种环境，手动调整亮度与冷暖色温，红外线感应技术，贴心自动开关灯。贴心的礼物送给你，希望你喜欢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陈哥。好了，马上进行终极惩罚。漂亮，这3帅都帅。对。啊，起码3个有2个都第一次来。哦，你们刚答对是谁？你吗？对对。还有你吗？对，该答案答对。带着看就好了，我们打都不需要打。擦完了，金箍笔。你会带进去有道理。2下。对。哦。无德减免。看这幕了。哦，金。金珠打起来，特别有分量。怎么有隔山打牛到后脑勺的感觉？
威力无穷。好了，人人呢都可以打扮得光鲜亮丽，但是个人的品味，它可是流露于日常。所以有一个提醒你小细节的智慧光芒，就是周一到周五晚上九点的《全民新攻略》。拜拜，谢谢。全民新攻略模范生招募中，加入会员让你有锻炼筹码的机会。在社会走跳，总要有一两个益智题目放口袋里面，聚会聊天破冰都是很好的帮手。不要再考虑了，按下订阅的频道，加上小铃铛，全民新攻略赶快来订阅哦。